有冇朋友同我一樣咁黑仔呢？逢親放假唔係陰天就係落雨啊！留喺香港休息就話啫。如果出去旅行想影下啲靚相，但撞正天氣唔好，影出嚟嘅相咧，成個天都係灰蒙蒙一片啊，真係會人都灰埋啊！但好彩最近就俾我發現咗有兩個 Apps 可以將陰天都 P 成藍天白雲。打開咗個 Apps 之後咧，新增一張照片，然後點選天空，選擇一個咧你最中意嘅天空濾鏡。右手边的刷子胶点算之后，再按上面的扫把就可以填补漏了的位置，而这个位置还可以调整你的天空背景。想做一些细节上的修正的话，就可以再点一次你的滤镜。这么软毛效果可以令到你的人物和背景更加融合，而透明度就可以令到背景的白云显示得更加自然。最后呢，就可以在右上角这边呢按储存，那就大功告成了。这个 Apps 的天空背景呢就够晒自然了，而且还有很多选择，但是呢它是需要付钱的。接着呢，我就介绍一个免费的 Apps 给大家，一样可以 P 到一个很漂亮的天空出来，风景诱人，大家可以自己选择。而这个 Apps 呢其实使用上都非常之简单，只要你在相簿入边咧选择你想要的相片，跟住咧再拣埋你想要的天空滤镜，咁就得噶啦。只不过咧呢一个嘅程式咧，比我哋可以修整细节嘅地方咧就少咗啲，但其实完成品咧都一样好靓噶。